没有网没法活。你看，你看我这网显示1，语音已启动，所以我现在要回那个县城。我回县城至少会好一些。这网不能活呀，所以我还是回县城。哎，我的联通3G 都没有，只有去县城才有啊。雨一直下，气氛不算融洽。啦啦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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啦。我到了左贡县了。哎呀，找位置呀！这里限高，看限高进不去，一直往前面再找找吧。不行就停在，诶，哦，这是消防门啊，好像不能停这里。诶，这里应该可以停嘛？找不到的话，待会再回来。这里不能停。今晚上不要让我睡大，你看这里又限高。我发现西藏这边很多县城，这里都是限高了，被限高了。我就停在这些位置，看看大货车中间有没有一个缝隙给我钻进去，给我停的。看这些小车插到里面停了。我一定到时候找个有4G的城市，然后我就，你看这里又限高，找个4G的城市，然后我就不走了，我就2天不走了。让我去哪里呀？你看这里限高，这里限高，我接着往前面走吧。今晚住马路上，还在做视频呢，太冷了。本来没想过要捅这个被子的，现在太冷了，这个比较厚，所以要捅被子了。今晚听到没有？滴滴答答的声音好大。虽然这个没有天窗，但是还是听得出来很大的声音。床单枕套不用了，我放一边。这个哪边是宽呀？哎呀，这样子的吧，这样子的没错。这个很重，好冷啊！我在下面做视频都冷得不行了。我准备把这个弄了到床上来做，把脚窝在被子里面做。马路边又吹风又下雨，唉，还不让进城。如果不下雨的话，我就进城去补给；下雨的话，太麻烦了，进城。
累得够呛，成功铺好了。你看我的网，月底本来就慢，然后加上这个县城比较偏僻，就更慢了。在下面做视频太冷了，因为我没有买那个毛毛鞋，它在上面可以2双被子。现在12点半了，再做一会儿，再做2个视频吧，应该。全过来了。哇，好困难，我觉得应该可能先做1个视频就好了，2个应该做不出来了。哇，做这个视频，你看那是什么？因为今天太冷了，我到了走工还没进城呢，因为城里面限高，本来说给狗狗买垫子的。半斤，半斤。狗狗的警觉性挺高，尽管很困，喊第2声还是要起来。我看现在几点了？现在12点半了，再做1个就好了，把这个做完了就好了。那个关灯要在那边去关，这里关只能关1个小的，所以我去那边关。最近都感觉好累啊，因为每天要开5、6个小时的车，然后做2个视频都要花3、4个小时时间。主要是我月底的网太慢了。明天是1号了，可能就会好一点。我准备睡觉了。要准备睡觉，穿得厚厚的，这个才舒服。这边真的是好冷啊！我现在看一下外面怎么样，还在下雨吗？我还在下雨。今晚上就睡大马路，有车过来了。睡这里吵死了，但是唯一的好是那前面有个监控在那里。我还说去县城跟狗啊买那个垫子的，今晚上让它睡床尾吧，把它的脚丫子已经擦过了。关了窗还是感觉有点吵。晚点睡觉了啊！睡觉了，好冷的，晚安，拜拜。